美国职棒大联盟洛杉矶道奇队击败了洋基，拿下世界大赛冠军，而全队在洛杉矶举行了庆功大游行，而球队们站上车队所到之处万人空巷，而日籍球星大谷翔平也抱着爱犬亮相，老婆真妹子也在身旁，而整座城市洋溢着蓝白色彩，气氛嗨翻。新闻最后快带来看更多资讯，请锁定中视新闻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赞订阅分享，开启小铃铛，我是徐国豪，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再会。